这首《雨季道中人才培》调剂新鸳鸯蝴蝶梦，是我们月慧菩萨师母老大人所批的圣训，是在民国1987年美国纽约集成天道佛院所批的。训文有三段，第一段：含花成锦最风流，当年李白吟诗酒，韩信得运被封为侯，繁华若梦非长久。历史上多少风流人物啊，于今安在啊？当年李白被称为诗仙，吟诗啊，吟诗喝酒，这么样的潇洒风流倜傥，也已经啊不在了。韩信呢啊，汉初的三绝，韩信得运的时候被封为侯了，但是呢后来也是惨死啊，狡兔死走狗烹，繁华就像一场梦，并不能长久的。人觉生世非终究，到头白骨埋荒丘，前尘旧事当觉醒，韶华不为少年留。所以人觉生世哪怕多么的显赫，也不终究啊，也是短暂啊，到头来还是白骨埋荒丘啊。前尘旧事以历史为鉴啊，我们应当要觉醒啊。韶华美丽的时光也不会少年留下，少年也转眼变白头啊。一席瑶台歌声欢笑，默默依稀亦如昨，流水暗暗伤离索，斜阳冉冉物华休。想当年在瑶台李天顾家乡歌声欢笑，这一幕又一幕，依稀恍如昨天一样啊。好，师母老大人告诉我们，但是流水暗暗伤离索，如今啊，这个天人已经相别离啊，李天到人间啊，流水暗暗伤离索啊，这种离别让人感伤啊。而斜阳冉冉物华休，太阳西下的时候，万物好像繁华落尽啊，看俗世有如浪波，不知来往几秋，可是谁能够识透富贵似时中火。看世俗的变化无常，犹如波浪的生灭不已啊。我们人间来来往往有多少春秋啦，可是谁能够识透富贵啊，犹如时中火一样的短暂与虚幻啊。花花世界美梦如蝶，空留遗恨悠悠，何苦苦海漂泊，不如重寻真我。这个花花世界虽然很美丽呀，这个庄周梦蝶呀，到底是蝶还是人呐？这个蝴蝶梦啊，花花世界的追逐，只有留下空留遗恨悠悠而已啊。那么何不好从这个无常当中觉醒，还要苦苦的去追寻，在苦海漂泊，这不是很愚蠢吗？不如呢回归生命的真实，重寻真我啊。第二段：一缕忘川泪汪汪，秋水伊人在何方，师母身畔知音徒郎，醍醐灌顶复姓王。李天师母一缕盼望泪水汪汪，忘川秋水望不尽我们这些徒儿的归来啊。师母深深的期盼知音的徒郎能够如醍醐灌顶一般的醒悟，恢复我们姓王。莫贪恋荣华恋凡香，莫贪荣华恋凡香，舍本逐末争名往，人生犹如戏一场，切莫迷失拿主张。不要再贪恋这个荣华富贵凡尘香的虚花假景了，这样舍本逐末去争夺名利的这个枷锁业网啊。人生就像一出戏啊，不要迷失了本性，失去了主张啊，自己真主人要当家做主啊。如露如电如幻泡影，转眼瞬息失光芒，真心修道立志向，年轻有为道阐扬。
啊，凡所有相皆是虚妄啊，啊，一切有为法如露亦如电，如梦幻泡影啊，转眼瞬息就失去了啊，就幻化无踪了。真心修道，立定志向啊，我们年轻一辈，年轻有为，好好的立志阐扬真理大道，看红尘滚滚荡荡。历经多少风霜，可是谁能够承受酸甜苦辣尽尝，红尘滚滚实难言啊。我们在人生滚荡红尘里又历经了多少的风霜啊，人生这一遭呢，修办的旅程，人生的旅程啊，谁能够承受这个多少的酸甜苦辣的滋味，都尽尝，都遍尝了、啊。道传世界，行乎礼让，娑婆化成莲邦，不如趁机修善，般若即现灵光。道传五湖四海，九州万国，传遍全世界，让大道的流行，让人们恢复那种礼让的精神，把这个苦海娑婆化成莲花邦。所以就是这样的一条修办道的路啦，行道济世的路，值得我们来立志效学，不如趁机修善啊！能够有这样的志向，有这样的心愿，般若智慧就启发出来了，现出我们灵性的光明啊！第三段，千载难逢相聚会，无言相对默契陪，庄严道场综合佛规，全权福音已善解。这是千载难逢的机会啦，天人相聚啊，师母老大人道坛跟我们聚会，还有我们这么多兄弟姐妹啊，英雄来自四面八方相聚在一起啊，有时候啊，无言正是有言呐、啊，无言相对，彼此心里啊心领神会，默契培养，志同而道合，在庄严道场。形成庄严的道场，有中正平和，有佛规的圆景，大家全权福音，用智慧去善解，不如手中诚敬意，发挥才华缘相随，纵然前嫌苦心费，不如自己开智慧啊。那么不如啊，多言数穷，不如手中啊，诚心敬意，发挥个人的才华啊，自然有机缘相随啦。纵然看到前嫌苦心费尽，那么还是得自己开启自己的智慧啊，啊，启发自己良善的本心，以觉以戒，修身如慧，生命可贵莫浪费啊！一祝晴天大作为，责任负起道宏伟啊！个人要以觉为师，以戒为师，修身的过程啊，能够沉淀内练自己啊，这个。培德如慧，风雨如慧当中啊，这个潜修暗藏内练自己，生命很可贵啊，不要去浪费自己的光阴，要有一柱擎天大作为，奋发有为，责任负起，让这个大道能够宏伟的啊流行。看尔等佛有智慧啊，上天失责刷罪，可是谁完全理解，始终如一至归，大同世界佛在迎接，妄图修性得培，莲花火宅里培，锻炼成才因为啊，师母说看尔等，看你们有没有真心忏悔，真心忏悔上天的恩泽啊，这个无边的罪过呢，一悔便消，上天不罪悔过人啊，给我们另作新名洗涤啊，六万年的罪业债。但是谁能够完全去理解道的宝贵，也要始终如一的，才能够最终能够达到啊，回归自信，究竟圆满。大同世界佛在迎接的啊，诸天仙佛所期盼，妄图慈母妄图儿，好好的修性培德。在火宅里摘莲花啦，道向火宅，火里摘莲，锻炼成才，因为人人都可以啊，成为上天的好人才，因为的好人才，
但是人才是需要锻炼培养，我们也要有这个决心，有这个志向啊，道中人才培，培养自己，也培养有缘的兄弟姐妹。雨季道中人才培，钓记新鸳鸯蝴蝶梦。寒花曾经最风流，当年李白饮诗酒。寒星得云，北风为候。繁花若梦非长久，人觉生死非终究。到头白骨埋黄秋，前程旧事当决心，韶华不为少年留。一夕瑶台，歌声欢笑。暮暮依稀如昨，流水暗暗上离索。斜阳冉冉，无花羞。看书思犹如浪波，不知来往几秋。可是谁能够识透富贵似是中祸？花花世界，美梦如蝶，空留一痕悠悠。何苦苦海漂泊，不如从寻真我。一缕忘川泪汪汪，秋水伊人在何方？迟暮怎盼，只因徒郎。醍醐灌顶复兴亡，莫叹荣华连番响。舍本逐末争名望，人生犹如戏一场，切莫迷失那主张。如露如电，如幻泡影，转眼瞬息似光芒，怎心修道立志向。年轻有为道残阳，看红尘滚滚荡荡，历经多少风霜。可是谁能够承受钻天窟拉金藏，道穿世界心无力让。说破花成莲邦，不如趁机修山，般若即现灵光。千载难逢相聚会，无言相对莫欺陪。庄严道场总和佛归，卷卷不应一山阶，不如手中曾经发挥才华，愿相随。纵然前线苦心扉，不如自己开智慧。一觉一解，修身如灰。生命可贵莫浪费，一柱擎天大作为。这人夫妻到宏伟，看尔等我又忏悔，上天实则耍罪。可是谁完全理解此种如意之贵，
大同世界佛在阴间，妄图修行得配，莲花活在离配，锻炼成才因为